关注石丹丹。就算爱是最微弱的存在，也愿把所有阴霾都驱散。谁在为谁等待？谁又任性责怪？时光匆匆，何去又何来？我不愿为你跌进尘埃。啊，哎呀，苍南，就软弱无尽，胆小那就回避，我就是爱，给这事情多点刺激，狂人的坚持像浪花的血液，像宇宙在心底自在的运行，打破所有封闭，越受挫越振作，从没想过逃避，很确定认真斩头格局，同样敢做的人才会懂这番物具，不管现实多少难题，未完待续，留到好戏，为自己继续 OK。